妈妈来了。哎呦，俊仔，管，我知道了。报喜拿的啥来？给拿10个鸡蛋，1本书。哦，这鸡蛋是煮的吗？熟的。咦，管抢菜。梁总，快点，恁哥来了，恁哥来报喜了，赶紧装的哈。我一早起来就给你做饭了，做饭给你，我就上楼上就给你端菜，你来端菜。俊仔，你拿来。啊？你拿来？你给我拍视频看看。看哈。看军校课，他拿的吗？他不来，咱能看哈，没有了里头。我上一款下面满了。不满了，没有了，都是小件了哈。关了，别给他拍了，赶紧快点！我一早起来就给你做饭了，赶紧快往下端，我这还肚子嘞，还在烧着汤嘞，赶紧端下去啊！赶紧端汤，快点，赶紧快点！啊，好，慢点啊！我都恐怕不够吃嘞，又焖了一锅米饭，趁热，吃吧。哎呦，累死我了！我这一早起来就慌嘞，弄做。哎，这还有米饭，多吃米饭啊！吃，赶紧吃。好吃不，俊男？好吃吧？好吃呗。好吃。喝了再喝点热乎汤啊！吃。我的乖。完了，给我来，滚！哎，我的乖。好了妈，不要。给。够吃，不要，够了。多吃点。多吃软过。喝完了。吃饱吗？俊男还要汤吧？不要了。给。我。给俺大这，你要，给，都给你。不了。可能吃饱，俊男？可能吃饱。管，再吃吧。那再倒完吧，咱俩倒完。对，倒完。好，管吃饱就管，这说明我做的饭好吃。管吃饱吗，俊男？吃饱了。哥，早上我不这，咱让你来。哎，我干。哎呀，这两个大，那俊男管几个你别刷了，叫那弟刷吧。管。来，给你拿了。跟你说的行，回鸡蛋了，兄弟。是的。回几个？那一共就几个，跟我心意。这你说的话，那回6个吧，6个大顺话。就回6个吧，6个大顺没有了，就这个了。哎，那边有袋子，我给你找个红袋子。哎，你的地上完了，哎行，找红袋子装的。哎，装了。你这下班还上班呗？上班。管，好好上班，挣钱给你儿买奶粉喝。妈，那我走了。管多，你慢点啊。几个吃的还管呗？可以。慢点哈。好。走吧。给你爹地打个电话，咋弄嘞？跟那老人家牵扯到现在还不来。到哪了？咋样？中午吃的？吃的不要问了。怎么坚持到现在？慢慢一状态。我看给你回了啥礼？怎么水回来了？咱妈说的，恁妈咋跟你说的？说的叫他买1板子鸡蛋，你怎么就拿这几个？就拿6个？咱妈说的6个大，剩下出来6个好。咱妈说的，恁妈说的拿1板子、2板子都管。你妈说的拿6个鸡蛋。中午咋吃的？一桌菜。有啥菜？那好几个。好几个，可吃饱吗？吃饱了。咋样叫你招待的？那说呀。我咋跟你说的？临走之前，你就拿的这来的吗？你可够料，你够啥料啊？要你有啥用？就叫你给我顺点东西，啥都没拿。你拿了吗？这啥家伙这幸回礼嘞？我要吃好吃的，那边上的东西你给我饭来吗？你要空了。空了，要你够啥料？你走吧你。